美国总统川普到南韩的 APEC 峰会发表演说，两届讲到台积电展现着晶片回流美国成果。另外，这回答执行长黄正勋也要去韩国，敢会含这韩国的半导体相关企业达成合作的，引起各界关注。咱的工研院董事长吴正中就表示讲，台湾含这南韩的是竞争，又果是合作的关系，台湾就要加强布局才是。 美国总统川普29号在庆州艺术殿堂发表企业高峰论坛演说，门口也架起安检，参加者必须验证完身份之后，扫描 QR code 才可以进场。 伫过一个街仔路遐尼远，就开始设铁栅栏，一站一站限制出入的人员。场馆的4号地亚军警消做伙进驻，阁有警察在巡视。美国总统川普29到访韩国参加 APEC 企业领袖高峰论坛，那4号地亚维安升级演说的内容嘛，正受关注。企业高峰论坛持续进行中，惠达执行长黄仁勋预计在31号登台，也是重头戏之一。不过近2日，他和美国总统川普都不约而同提到晶片回流美国的成果，外界关注对台湾 产业影响。美国总统川普是2摆讲到台积电展出晶片回流美国的成果。回答执行长黄正勋阁表示讲，已经和台积电这企业合作，要伫几个月内，互封装技术嘛直接成军。台湾半导体的产业链敢会受到冲击？工研院董事长吴正中真乐观。那这个晶片哈，应该在全世界的制造我们是蛮强的哈，但是未来晶片的需求应该是呈指数的成长。 所以所有的晶片也不可能全部由台湾来制作，所以现在我们这个台积电，包括它的一些供应厂商，可以走到晶片需要的地方去，这个分散我们的制造，其实也是一个好事。都伫他多 APEC 领袖代表林庆仪特别请企业代表来食饭，致辞的时阵特别强调讲，希望会当达成总统赖清德交办的任务，和 APEC 会员代表交流。任何能够紧密合作、相互支援的组织。 必然是成员之间拥有相同或者相近的价值观。我们崇尚自由经济、诚信的交易，以及依法行政的价值。台湾人民与企业非常乐意与所有的 APEC 的经济成员在共同的信念价值观上面分享我们的经验，并提供协助。Looking forward, I hope. APEC will continue to provide APEC economy with meaningful recommendations and shared experiences to drive sustainable development. 黄正勋暗算伫31发表主题演说，无排除和南韩企业来接触。吴正中认为讲，台韩之间的关系是咧竞争嘛，咧合作，双方阁有正大的合作空间。不过嘛，袂当无注意到南韩的目标是比作亚洲人工智慧的创意中心，台湾嘛应该继续加强。记者综合报道。